地、两地、三地、四地啊，五地啊，六地、七地、八地、九地、十地啊，一百块尔。是啊，一百块尔哦，最后两分哦。最后两分一百块尔啊，十地啊，飞机牌啊，一百尔啊。一百块尾来无？啊，这里有尾来无？这一百块尔，这成真吃胖啊，对无？对啊，飞机牌啊。哪里要休息啊？过来要吃啥物？啊，这里个尾来啥物？你甲我讲，我冇听呢。有啦，你咪讲来，阿爸我记过啦。阿爸，最后剩一百啊，拢无啊，一百多了，一百块。一百几？一百块尔，一百块尔。那是你那个什么那个很有钱，一百差不多吃阿爸完嘞。这台下拢清气啊，我咋新的来啊？买两份，再来两份。一百差不多吃阿爸完嘞。我那是啊。哦。一百三要吃，一百块，几个头前？一百块要吃阿爸完的无？阿爸讲完了，一百块最后一个无啊，我说你两个嘛，最后一个一百三要没有了，还弄个无？你要分几啊？这做几啊？这？这做两个。这做两个啊？几个？几个？两个。阿爸最后就分一百三要，今日加加怎么样？这千二我拢交下去看。最后这一百块要来无？阿爸讲完。一百块尔 ，OK。第三块是几块了？恁家来要食披萨？我今早培根的来啊，培根的偌好食啊！这里有一条这培根披萨是偌好食啊！你看规个拢料，不用气势，你就来烤箱哦，加下方炸糖，你唔用买煮。有诶炸糖哦，我看一个阿姨拢去买胖，你知？我一下看到拢做唔到咧。咱要食胖咧，咱无咧行，我小咱来食这小冻糖，哦。这一包，这一袋外口披萨，若像这个凡赛事，行起一袋嘛要七八十块。这三袋行起嘛要两百几块，我唔免啦，你试食看嘛一百了。来一百块，上面食培根披萨一百块，一百块人要食披萨无？我咩来啊？啊无你无食披萨，咱嘛来食个意大利面。意大利面好不好？这青酱的呀，这白酱的呀，这明太子打气势啊！三包东西，三种口味，三包鸡鸭火面，三个人给出手，先给钱先赢一百了。来一百块上面写，一百块了。青酱啊，白酱啊，明太子加气势三包，一百有人要吃无？一百块，一百块有人要爱无？一百块了，一百块够要吃披萨，一百块，一百块，所以你去加买几只什么的？啊？我不知道。哦，了解一下，我了解市场的状况一下吼，收着，啊，来收着。大家要吃啥？阿叔还有什么可以吃？哦，咱迄咱卖了的，够卖啊些。毛豆可以个，毛豆要吃来三百二啊，后边两百，这边来当吃毛豆。一包两包，两包两包，三包毛豆拢无啊吗？四包哩。咱台湾人上忌讳的是四，歹听，我来讲，一包够哩。五包无够食，一包过来，六包两包了。来两百块，上面食毛豆，两百块。小哥，弟弟，你个鱼啊一斤偌济？啊，这鱼一斤偌济？一斤百二啊。我嘛无上啦，一斤百二斤了。啊，是讲伊活诶，袂当安尼看，这死诶，伊活。我讲三包诶，四包诶，五包诶，六包诶，两包诶。诶，你若无买，我毛刀你买买一百块食看来哦，一百块。试食看卖，还无一百，到人要试食，毛刀一百块而已。一百块人要食毛刀，试食看卖一百块，拢有啊吼，谢谢。弟弟你买爱啥物无？阿妈。一千咯。我可以买五十吗？毛刀五十。就你年里都有钱，那么五十，那个多钱，一百给我就好了。不要买五十，买一百，谢谢你，谢谢，宝贵，来一百了。我蛤蟆都无啊，来一百块给我吃蛤蟆不？一百块买蛤蟆不？来，还过来买啥？做什么东西啊？卖到未安地啊？过来要吃什么？来，我讲，你是谁啊？
这个不要上了。三百二倍吸袂几耐来啊？边有一只三百二倍讲讲？头前遐鱼啊，恁那边食啥？我做会到，我尽量上互恁啊。鱼啊，我无咧留咧。鱼啊，银花啊，金枪啊，鱼啊，黄鱼啊，好啊来。啊，无恁要食虾啊无？我哪够知道？啊？我今日炸龙江，要有人做成滚料。我那边食白虾，唔免1800、先给钱的，真个300。300块，那边食800块，然后300。白虾有咩啊？无300块。我做咁真正无面料，我卖啊吼。啊，起来啦，起来啦，精彩啦，我卖啊卖啊。你要食刷鱼无？要食刷鱼无？来刷鱼要食300块了。我那要食鳕鱼无？300块了，刷鱼啊。刷鱼干啦，要吃300了。阿姨，你有要吃啥物无啦？要吃啥物？讲我话俗话，你是你，对无？要吃蚵仔的，还是要吃套丢？对无？300，啥物吃刷鱼的300？是啊，你左边咩是300？300，啥物吃鳕鱼啊？300块，平常吃啊。我来讲啊，我卖这种正品出来，你都免烦恼啊。300怎么吃？咱是大家坚持啊。300有人要吃无？鳕鱼啊。刷鱼卖管你大地细地啦，若要吃正品出来，个人来是拢无俗啊。300就好啦。300要吃刷鱼的无？300。真黑嘞！300要吃哦。30。300那个名字是啥？300怎么吃？300。我吃啊。来啊来啊，今天还无人啊，结果恁吃。我来讲啊，偌济重量差卖奇啊，300，结果恁啊，等下啦，你准时出来啊。就出来啊。你明天再过来啊，再过来。啊，300上面吃刷鱼啊，你等下真正啊，这一个中间搞啊尔。300上面鳕鱼啊，300块要吃刷鱼无？300块啊，还有两斤啊，300就好啦。是啊，刷鱼恁也袂晓吃啦，来啊。真正无咧卖哦，哦，我讲真正卖出价啊，哦，即阵我都无啥损失啊，拢吼，结果恁小王变得无咧啊，疫情的冲击下，即个大家都啊，加加等下300了，起码加加啦，会晓买就去买下买啊，谢谢啊，来300拢有啊，我大兄哦，我这真正卖咧卖，谢谢你们。大哥，买啥物？阿姨，买啥？刷鱼啊！啊？刷鱼啊！几个要刷鱼啊？哎，最后一个恁买买，我唔买你招死个啦！讲真个咯。来，系啦，真正无好事啊！你当作无好事，想讲高飞呢？啊，无好事，无你个咧做呢？即拢我恁呢？你感觉看我这咧卖死个啦？即拢我恁啊！即拢我恁。来啊，接过来啊，摸起啊，先摸啊，你来看啊，三斤啊。金刷鱼剩一包，你买会起？过来买个啥？是个，啥物会当买？看来卖黄鱼哦，恁吃哦，今仔也无人，我鱼啊，我紧卖卖。黄鱼啊，黄鱼，有人要吃黄鱼？黄鱼要吃500嘞，好啦，有人要吃黄鱼哦？这是要500，两百，免啦免啦，顶唔免啦，300有你啊，400有你啊，500有人要吃无？500黄鱼。几百块少你啊？500块了，500块，500要吃来无？几百块哩？金龙虾才600，唔免阁看嘞。500上面有500块，500块上面只有500块了。上面只黄鱼的500了，一口价一百拢比先给钱的先赢。400了啊！400块了啊！400只。那真正也有意思啊！来，冰糕了，冰糕了。这个熟起来较用个哩啦，这个，这个轻起来了，我感觉轻松袂歹。是啊，啥物迄落，我袂用迄个，迄个啥物迄个平平落啊，平平落啊，对哦。对啊，落啊，侬个啥物刷啥物啊，青菜啊，来过来买啥物？
本名咧，行业嘅师傅，准备做咩披萨嘅？即系行业比较痛苦。不留俾阿生，不留俾谢生咪，嗰个俾阿生咪喎，生咪咩拿起埋啊？嗰个俾谢生，做啲针菜喎，咩？嗰个俾阿生咪哦。做什么哟？你帮我弄去。到底你两位吃啥？再把我搞包给他。好啊，我两位吃不？一包十二粒，两包二十四粒，两个人加一百粒，100块上面写芋头丸，100块咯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快点去啊！快点去啊！阿伯啊，你买对啦，你骑脚车买对。啊，买个看阿伯啊，疫情要看阿伯了。看阿伯了，已经记住，已经记住，你懂吗？阿伯已经记住，你懂吗？你当家了，那你这方面有做下场吗？我连我讲一斤呢，搞搞搞贵了吧，搞贵了吧，阿叔你也搞贵了吧？对啊，我讲我下场都对，搞搞贵，阿叔你也搞贵，收钱了吧？搞贵收钱了吧？阿这个有想法呢？